好，同学们，我们进行完绿色工程的一个基本介绍，以及对于全球环境变迁的介绍以后，我想跟各位同学聊聊，那什么是绿色工程？绿色工程内涵有哪些呢？所以接下来呢，我会把所谓绿色工程所涉及的一些范畴做一些初步的介绍。根据行政院公共工程委员会在2009年核定的振兴经济、扩大公共建设投资计划里面，当时就提到了工程的绿色内涵原则不能低于预算10%。在这个计划当中，他提出了四大绿色内涵，包括营造绿色环境、广采绿色工法、选用绿色材料、纳入绿色能源。因此呢，环境、工法、材料、能源。当他以绿色的观念来营造的时候，这就是我们所谓工程的绿色内涵。你可以用这样比较容易了解。好，我们第一看什么是绿色环境。所谓绿色环境呢，就是你的营建，你这个工程设施的规模要合理化。一般来讲，营建的规模小，它对环境的影响就小；规模过大，或者不符合需求。那这样的当然对环境冲击大的情况下，所以呢，就开始希望业者能提出一个合理的评估方法，以使它的资源达到最佳化跟高效益。另外呢，在选择公址的时候，尽可能采取回避、减轻跟补偿的原则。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如果在这一个工程区域里面有所谓生态敏感区，那我们要进行回避。但如果没办法回避的时候呢，要减轻。甚至呢，因为减轻以外，我还要再补偿，再找一块区域，思考是不是可以把原本在这个区域当中受到削弱的生态环境加以补偿回去。再来就是对于生态环境的保育，透过景观啊、绿化等等。另外呢，就是保水。工程区域当中要让水循环不中断，水如何在这个区域当中能透过激励保水的设施，能留在当地。以外，天然的材料应用，尽量使用天然材料，因为越多的人工材料，就越多的二氧化碳被排放。再来，尽量减少对地表环境边坡的开挖，这样可以减少扰动，也可以降低环境的负担。我举个例来看，国际上在德国有一个欧豪村，它是一个生态示范村。他就透过居住的环境如何跟生态的结合、品质以基地发展，都使得全世界留下了非常深刻的印象。我这边呢有把他的这个影片留在这里，所以同学们有兴趣可以去查询。另外呢，还有一个科贝生态城，这是欧洲最大的，在汉诺威市。它从规划、施工以及它的整个的运作，它把生态化当做其中最重要的任务。因此呢，它是一个低污染、低耗能，它是一个永续发展的城市。像全世界很多国家，它的城市开发也参考汉诺威市的科贝生态城的方式，希望能找出来生态与经济的一个平衡。好，那就工法来讲呢，尽量采用节省资材、节能、低耗能，所以其中一个方法就是降低混凝土，然后使用高强度或高效率的材料。那因为它使用高强度、高效率，因此相对来讲，使用的量可以减少，并且采用自动化方法或标准化方法，减少浪费。此外，减少废弃物，你透过土石交换减少土石开发，甚至减量施工前的减量再利用，都可以使得这个工法对环境更友善化。以及我们所谓的近自然工法，就是因地制宜，尽量采用当地的材料，如果在工法允许范围之内。那所谓绿色材料呢？我们这边列了几种材料，目前在工程上可以看到的，一种叫做可控制性低强度回填材料，我们叫 CLSM，它是一种回填料。那它可以代替传统的砂石，因为传统砂石呢，相对来讲它是天然资源。那另外呢，使用高耐久性的材料，高效能的临界材料，譬如高性能混凝土啦。预筑构件呐，
那再来呢，如果可能的话，使用再生材料，这也是我们现在政府所谓的循环经济，使材料具有再生性，带进循环经济的思考。再来采用现地的材料跟天然材料，以及呢，我们现在国家呢有绿建材的这样一个认证制度，所以环保节能材料也可以带进来。那这里呢有几种标章，包括节能标章、环保标章、深水标章、绿建筑标章、绿建材标章。同学们对这几个标章呢初步要写了解，它的机关是谁颁定的，然后它本身的针对是哪些产品。那在你的生活当中，你都会发现慢慢这些产品都出现了，所以将来你在采购财务你的产品的时候，你可以根据的标章来优先采购。那各位同学，你的生活也就有绿色的观念。那这边是一些再生材料的示范，比如我们就以其中的这种再生骨材，它是一种水库淤泥，经过一个烧制的过程，成为叫轻质混凝土的轻质骨材。我们目前在一些公共工程呢，在应用这样的材料。再来，什么叫绿色能源？这是我们新政府现在非常强调的绿色能源观点。例如沼气，沼气就是一些畜牧业，它的排泄物，然后呢产生的或者是一些事业废弃物产生的可燃性气体。那用一些高效能的照明设备，譬如 LED、太阳光电、太阳能热水器、风力发电等等，然后呢，同学们的生活当中可以用一些节能的标章，这些都是把绿色能源结合在工程设施，就带进绿色工程的内涵。